给你们自作聪明了。你看喜欢女生，你看就知道我是读过美术，非常认真，对，他们把这种图画成纸扎人。他一直在强调他不是 gay， 他绝对不是。但仔细看，他真的非常用心的把这两个人画得非常完整，这是我看到这五张里面画的最好的一张。但是呢，你泄露你的秘密了。gay 值90%。节目感觉观众朋友还蛮喜欢的，真的太谢谢大家了，对对，都是我的功劳。哎呦，其实今天有很重要的事情要讲，跟女生很有关系的，是是是，你知道吗？演艺圈里面的保养，不是不是，你知道演艺圈里面有很多美女，有很多帅哥，哦，那还用说？可是呢，偏偏女生常常看到，哎呦，这个还不错，对，想要观察一下，就后来才发现，哎呀。他喜欢的不是女生，哎呀，她是，哎呀，她是我们自己的姐妹，对不对？呀，那女生有所谓的闺蜜，对不对？对。但现在也有流行一种 gay 蜜 ，gay 蜜，对，它是一种 gay 蜜的感觉。我有个女性的朋友，她竟然有个男生啊，可以跟她一起睡觉的，这么夸张？对，然后两个躺着一直聊聊聊聊，一会儿过一会儿，呀，电话响，还跟旁边，哎，你等一下，我男朋友打来，然后就跟她男朋友，这么好哦，对，哇，纯 gay 蜜，真的很 close， 但是就是没有。再拿给那个 gay 的朋友听着，就跟他聊天，好啦好啦，交给我啦，你不用担心啦。哇，这么的 close， 我亲眼看到，亲眼看到，哎，耶！可怕，那边就是以前都很自由惯了，你知道吗？对，现在要跟女儿同台演出，有点不自由。哎，有很多狐狸尾巴会渐渐露出来，收回去。现在现场我们几位嘉宾，哦呦，厉害了，熊熊，还有嘛，潘慧茹，小优。三位美女，这个圈子里面艺能界 gay 比较多，对啊， gay 蜜也很多， gay 蜜也有， gay 蜜有，我身边有很多的朋友是这样， gay 蜜竟然还可以帮忙乔奶，当然啦，好烦，有时候他还自己提醒你，你安全裤露出来了，不是，而且你会觉得跟他们在一起会很安全，对，会很安全，而且他们很贴心，贴心，对，然后有时候我们穿的衣服会比较裸露，然后他都会说，哎呦，小心一下，这样，对，他就会帮忙，对，然后他会知道你怎么样比较漂亮。我跟你讲哈，这个我们那个有没有山上养的鸡，有没有土鸡，也有轰啊鸡，轰啊鸡，轰啊鸡，有没有轰啊鸡？好烦的，不是这样讲，人家你不能讲。你要忙，你要讨厌，你这样就露出来了，露出来，你露出来了。然后是演的，是不是？你这叫色老头啦，这一看就知道了。我太 man 了，对不对？太 man 了，像太不是，因为不是，我是很多 gay 喜欢的对象。你是？他们不是都怎么可能？公虾，你算是公虾，还生气？我是真的蛮多 gay 会喜欢我，真的？怎么可能？是喜欢跟你聊天，聊天交朋友，是觉得你很幽默，对啊，对对。但是就你的外形身材来讲，应该是他们的菜。公虾，那很难讲。我讲，我是不是促膝长谈，对不对？聊了一晚，聊到他的感情情史，对，哇，然后他突然间我的腿这里嘛，然后他就聊到伤心处，很难过吧？你给我回来！哎，这里没有人可以回来。那个邱永宁老师跟我示范一下，示范一下，对不起。哎，就帮我示范。哎呦，这是我们的老师，都很害怕啦。你有名片是吧？哦，徐先生你好，徐先生，是我们心理医师。对，今天他们很重要。没有，我觉得要了解一下，像熊熊会不会有那个轰啊 gay？ 我以前是有一个同学，他是 gay， 但是他就是不愿意承认，所以他就是对他不说，所以他就是跟大家讲说他喜欢我，可是他从来没有传过讯息给我。对 ，gay 最糟糕的就是有时候会。不想承认的，不想出柜的，他会找女生来当挡箭牌，替死鬼。然后没有，然后后来他很就是因为太多人怀。
怀疑他了，所以后来他就是因为他是发型师，他就跟他的妹妹助理就是假装在一起。哦，这样子很辛苦，然后都偷跟他合照，没有，然后就在一起一下下，然后还就是故意就是打卡那个开房间什么。我有一次去纽约玩的时候，走在街头，然后我就远远看到一个老外白人，长得很高，然后穿着风衣，然后穿那种九分西装裤，尖头皮鞋，哇，然后蓝眼睛，男性感，好帅哦，超帅，觉得好帅，然后我正想要上前，他干了心酸的事，心让你心碎的事。然后我一正要上前的时候，发现他牵了一个小孩。Oh my god！ 然后我就想，完了，他应该是结婚了，可惜。但是小孩的旁边又牵了一个男生，跟他一样很帅。天哪！所以是一个幸福家庭。对，哇！可是你会觉得看到了之后，你会觉得哇，很其实是很感动的，很勇敢，其实蛮想勇敢的。对啊，对，你有没有到过 San Francisco？ 哦，有哦，有一个咖啡厅，那整条街大家都裸体，真对，真的真的，现在你知道吗？不是，他们流行就是 gay bar， 然后都是他们都在那边会有彩虹的游行，还有斑马线是彩虹色的。别以为我们不懂音乐，好吧？这首是 Massachusetts， 不要被骗。麻省理工学院 ，If you going to San Francisco， be sure to wear sunflower in your hair。有没有看到？我们今天邀请到这两位，他们算是他们是 gay 的。我觉得都不是一群，是吧？你们三位今天是要来当什么？你知道吗？鹰眼，鹰眼，你们就是老鹰，是的，眼睛所及，一目了然。对，男生想在你们面前遁形，把那指头藏起来，我们都专业的。gay 有什么特色？我跟你们说，因为我平常身边也很多，那我觉得他们特色就是裤子一个比一个紧。对，哇，哎，他们的裤子我都穿不下。然后后面会挤挤的塞到屁股、屁股身，然后他们也会很。他们不会像一般的很 man 的男生直接抓屁股，他们会偷偷这样瞧一下，瞧一下，对，用椅子这样子吗？哇哦，好细腻！还有他们的身形都很壮硕，跟羊一样的，就是弄一下，对不对？身形很壮硕，他们都会身材都很好，会练身体，都会练身体，对，因为他们很在意自己的外在，然后皮肤也都会保养，对，皮肤会敷面膜，都很好。所以，我们今天邀请到五位疑似 gay 朋友。是的，他们很坚持，他们不是。对，他们说他们不是，但是我们要经过科学的办案哦。对。我的一位好朋友胡大哥哦，讲了一句话。他说什么？七分证据讲三分话。嗯，七分证据 ，OK。那你没有问我胡大哥是谁？我刚才说，我以为是阿北。阿北，我刚刚以为你说吴大哥，我想说应该是阿北吧。不是，合理。不是先生就讲七分证据，只能讲三分话，所以你们的鹰眼再加上我们科学的办案，是的，我们一起把这五位当中好好来处理一下。好，欢迎第一位。单凭你这身，哎，怎么样？轩哥，我觉得他是来骗通告，他来骗通告是。来这边。录影的话，一定要穿得比较花俏一点啊！你干嘛来？这个怎么可能喜欢女生呢？对呀，而且摆明了，而且你刚刚那个化妆师那些彩虹旗怎么没拿进来？什么？他讲话穿彩虹内裤。但这一张我也等一下再解释，因为他形象来自于哪里？他老是会唱那个小情歌。对。你知道，就算大雨让人转身是跌倒。我会给你怀抱，受不了看见你被丢来的，写下我度秒如年的爱的离骚。就算这个世界被寂寞绑票，我也不会奔跑，逃不到最后谁也都苍老，写下我。
世界豪情深交放错的城堡。在夹屁股吗？你看看，夹屁股，有夹腿夹什么？就在夹。会这样，然后芭比不是，那是在模仿，模仿才会把他的，因为清风他本身比较气质比较阴柔一点，他唱的时候头会公转，身体自转，所以这个感觉哎，就有一种飘逸的感觉。我是在模仿，对，模仿，在模仿。可是你看他背面，看他刚刚裤子那个裤子很紧，他的裤子就是有夹进去，对对，有夹。你这张来是怎么样？这一张照片就是他一直有，因为我们经常出外景，有我有女朋友，后来我被我们逼着，终于拿出这一张来。哎，对，是，就是现在我手机的那个桌面。哦，就是临时演员呢，他花钱请的吧？我跟你说，我们都说不是临时演员，不可能，而是用租的。我租了一个，那个是要钱，租的也是要钱的。然后去旅游各地，然后就两个人互相拍照，对。但始终没有看过你们，比如穿浴袍啊，或者什么这些。不是那个也不能随便po啊，他也是比较害羞的人。哦，对，我们都比较真的有这个人存在，真的有这个人，他不是说租来的或怎么样。没有好品质，有爱心当脸。你们自己判断一下这个。我跟你说，从我认识黄豪平到现在，他都一直声称有这个女朋友，但我们从来没有看过他本人。对，因为他下班就自己回去了。对，可是我觉得你们拍照碰。好假哦！拍照你看腿是腿，身材是身材啊，很配啊。不是，是你们好像很不熟。女生会拍这种东西，太职业了，不生活。这是专业的假女朋友。通常如果是男女朋友，不是应该就是这样吗？对啊，那哪有这样子？而且或者是抱啊，这样子。熊抱。黄浩平演的很彻底，他有时候就假装在讲亲密电话，说好好 baby， 一看来都没有在讲，假的，自己假装的，没有真的有在讲。黄靖伦拿小茉莉证明身份，黄天仁意外中间。他出道多久我就认识多久，到现在一直都没有传闻过有女朋友。对，先照片是这个，哎，照片。拿小茉莉，哎，你卖钱哦，这其实不好说，这个，这是前妻嘛？有他的写真集啦，有他的写真集，那就证明你不是，你搞不好是跟小茉莉写真集的摄影师在交往。看过一次啊，哎 ，Honey， 那我先录影哦，你就等一下再看怎么样再说了哈。嗯嗯嗯，正在嗯嗯嗯的时候，电话响了。对对对，话题插播，都是插播啦，拜托。而且宪哥，你知道他现在用的手机是玫瑰金的。主要就是说，如果是这样，你豁然大开，是吧？干脆让他真正知道。朋友，大家一个祝福你的心情，就说出来没有关系。我也没有说有任何偏见，那只是说，我觉得爱有各种形式。那未来会爱上谁，我不知道。但我现在很爱我女朋友，就等于是一个过渡时期，是这意思吗？只是过客而已，走马看花。我女朋友气质还跟 Sandy 有点像。我那气质很好，嗯，公关嘞，会不会是我啊？会不会是我吧？其实接节目之前就来拍，这是我们的第一位，好吧？来来，请坐，请坐，谁来接受我们的审判，好吧？那么接着下来，第二一位也是我们大家都非常怀疑，他会爱女生吗？一起来欢迎下一位，二位来宾。衣服穿错的，对，然后今天一出来还穿了 pink 类，粉红色，很粉，对。过年要进来，我问一下哈，因为他出道多久，我就认识多久。嗯，出道的时候，你告诉我们大家你是 virgin， 哎，对，哦，还哽咽有吗？要哭了，要哭。到现在一直都没有传闻过有女朋友。对耶，是不是啊？真的很好啊，感觉都没交到现在，真的都没有听过。他说这样很好，后面还补了一句干净。干净？哎，是怎样？等一下我们就脏了，我是指闷脏啊，没有绯闻很好，没有绯闻，真的。所以你一直以来，就是人家怀疑你都怎么解释？你该不会也有一个假女友吧？跟那个黄先生一样？也没有，什么黄先生？我也是黄先生，今天照片是这个，哎。早年，
拿小茉莉，哎，你卖钱哦，其实不好说这个，这是前妻嘛？还有没有啦？我就有他的写真集啦。哦，家里面有他的，家里也有，有他的写真集，那就证明你不是。你搞不好是跟小茉莉写真集的摄影师在交往。怀疑他很久，是因为靖伦只有一个兴趣就是打牌，然后我们曾经一起打牌过，他有个招牌手势，他就是这样摸牌，他这样。对，所以你今天拿这个来根本是搪塞我们，对啊，太假了。这些形象来自于他唱歌的模式，对，你随便唱，最有魔力。唱一首你觉得最 man 的什么歌？一样的月光，这么 man 啊！好 man， 他的声线就这样。蒸发了泪光，很像女生。爱让有情的人可以去跟痛抵抗，一样的月光照在我的心上，有爱我的人陪我生活才有方向。OK， 可以出柜差不多了。对对对，哇，你这个是正统的。还是我要唱宪歌的歌会比较 man。 啊，不，你正统，你等一下要接受考验，对，好吧？好，测验出来是什么就什么。希望你可以过关哦。该出柜就出柜了。哦，一起来看看第三一位出场。永斌，永斌唱闽南语还是国语？对，我都有唱，闽南语都唱。对对对，我第一张专辑是出闽南语专辑。对，我觉得他看起来还好哎，我刚刚这样就近观察，觉得其实指数后面那两个比较夸张。我们还在，我们还在，注意更清楚一点。我跟你讲，那你就不懂了。我不懂，我这个角度，我有闻到一点 gay 味。哎呦，是有人闻。我们还很紧，憋脚裤，有吗？还好啊，而且很瘦哎，超瘦，我还买不到我的 size 哎，腿很细。永斌很久了，他每次跟我讲话都是那种小娇羞、娇羞的感觉，小女人。他讲话真的太小女生，个性腼腆呐，对不对？比较害羞，害羞。应该是个性的问题。然后我那时候比较腼腆，是因为。可能那时候比赛的时候吧，就是跟小优同公司的时候，哦，对，我们同公司，然后就比较害羞，哦，对。不过他，我是觉得，比如说他看到我会害羞，可能就是可能是因为他喜欢女生的关系，会不会？应该是会喜欢你啊，姐姐是会。小优，你误会了，小优，永斌看见你害羞是因为很少看到女生比他 man 的。想要你保护他，他想要优哥。小优，你为什么脸红？可是你今天有带证据来证明你不是，有啊？哎，这个都比那个黄先生的好啊！对，刚刚在哪？前女友，前啊，这样才是对，这样才是对的。哎，但为什么变前女友就是关键喽？对，对不对？就是受伤后来还代表曾经是喜欢女生的，可是现在也是了。话可是想快一点。小心讲，但是我怎么会觉得这一张照片是街头接上去的？哦，合成的，对，合成，可能是用 P 的，对不对？那你没事帮女朋友打马赛克干嘛？打很糊，我不想让人家是前女友啊，我也不知道，就是很担心她的。可是宪哥他还算用心，懂得会换，像黄好平都哪像黄好平啊，好狠，对啊，还摆破碎。好看嘛，就放那一张啊，其他的就自己欣赏。而且宪哥，我最近听说永斌还有开男士剪发店。对啊，所以男士男金这样子，需要这么惊讶吗？一遍烈焰，当初是学美，就是学美容美发的时候，就是钻研，比较钻研在男士发型这一块。然后现在就是终于有一些成就，然后可以自己开一间店，哎，那不错。哦，难怪我那时候都会错意，比如说我现在男生朋友找他问头发，他就说抠我这样，没有吧？抠我。
好 ，OK， 这是我们的吴永斌来了。他感觉还算蛮 OK， 还 OK 的，对不对？没有那种太强烈的感觉。经过科学的印证，那就不一样了，好吧？一起来看第四一位，来，下一位欢迎。欢迎欢迎！真的，你这个面膜敷了多少啊？天天敷，天天敷，应该出来洗澡吧？皮肤很好，怎么我刚刚讲没有？也保养真的很重要，保养可以来摸一下。哇，本身是做药妆的，对不对？不是，因为本身就是其实是教大家如何保养。那不是他开的，不是一样的，他是给人家冠名赞助了。我还跟他客气，只是名字一样。是没错。那你有什么？你喜欢的应该是影片。你哦，你有影片，有影片，影片要诚意，影片通常比较贵一点哦。对，他的影片要拍的话比较贵，请人家来演。不要拿错，拿妖精打架。不不不不不。那我们看一下，看一下影片哦，证明你是直男。其实就是要有甜蜜的氛围，通常都会有点做作。主持人生气，而且不是哥，因为森田跟小甜甜很好，对，所以呢，我觉得他是营造一种挡箭牌，有没有？但甜甜的挡箭牌真的不准，没有人会信，没有人会信。但已经被人家戳破了，说他是对啊。没关系啊，等一下我们有科学的证实嘛，一验就知道了。OK， 没有问题，一验就知道了。DNA 哦，一测验就知道了，好不好？滴血认亲，来请坐。安格斯形象不明，小优试图色诱，人家怀疑你是喜欢男生。哦，其实这个问题应该怀疑的就跟了蛮久的，蛮久。对，他也有让我怀疑过，因为他也让你怀疑。对，因为我曾经就有去喝喜酒，遇到他就跟他聊天，靠比较近。如果是直男，他就会这样稍微躲一下。他越靠越近，越靠越近，越靠越近。他夸你吗？他越靠我越来越近。我怀疑小优是自己追不到的，都对呀。都说是这样，我们会用女生来测验他，但是你不知道我们测验吗？对。好，你想看看我们下一位到底是谁？又欢迎。出来就做好，而且是脚很酸吗？干嘛害羞？累了，而且好害羞，在后面腿软了。哎呦，安哥是站起来好高，是啊，191，191，身材壮硕，裤子而且我今天蛮紧的，而且我今天胸，而且有丰腴的身材，丰腴，其实是一种肌肉的感觉。没有没有，安哥是我跟你讲啊，你刚刚是不是以为这边是在排队吃花雕鸡啊？对，因为那个布幕实在是隔得太不清楚了，所以看不到动线。那什么关系？这是人家怀疑你是喜欢男生。哦，其实这个问题应该怀疑了，就跟了蛮久的，蛮久。对，我觉得因为跟工作倾向有关系。为什么呢？像我今天看了两位的新闻一整天。哦。因为呢，我平常在中天的晨间报新闻，是台湾唯一一个新兴主播。哦，所以早上都有新闻，然后还看到我们母子的新闻，对，还有亲母宴，母子是吗？父女那样的，母子啦，你还讲错的话。欢迎参加母子乐园，单单单单单。那因为这个工作关系，其实他要很顾形象，所以变得你的说话啦、动作啦这些东西都很顾，比较变得比较细腻一点点。难得，除非我曾经去宪哥节目上来唱过歌，那是难得的例外。真的吗？唱哪一首？就为了证明很 man， 所以还学张宇唱过歌。张宇，听一下，现在应该是 OK 的哦。可以啊，练过了，可以啊，直接来这，来来 go。你说你想要逃，偏偏注定要落脚。解了，爱熄了，剩下空心要不要？吹走花又落，用心良苦却成空。我的痛怎么形容？一生爱错把你了。
手。可惜啊，可惜谢哥，不错，不除。怎么？为什么？我觉得好那个鲨鱼的 feel 没有唱出来啊？对，你但他有哭腔啊。你说这个可以，这个这个还没有，还没有。你看啊，那个那个那个，我先教你一下。鼻子鼻子，一定要这样。一定要这样吗？他是杨婆婆吧？先喝了一下，不是，不是，你听到？你说你要要他，偏偏注定要落掉。明明是杨婆婆，不是，试试试看，试试看，你说你对，真的像黑哭快要不行了。对他必须要唱，那但是他一种痛调嘛，再一次，好吧，真的 man 了。你说你爱他，变注定你是被中风啊？有点像杨婆婆，飙高，飙高，喉腔哎。真的啦，我认识张宇多久？他真的很卖力。他本人张宇本人唱歌像费玉清，哦，他的声音，他声音是费玉清，真的。他是为了要找到一个特色才找这一个特色，因为要递补一个位置，谁的位置？谁呀？罗大佑。黄色的、蓝色的、白色的脸。好厉害，好厉害，怎么学什么都像啊？所以他是一脉相承，多美的。这也很难证明他是男生，可是他也有让我怀疑过，因为他也让你怀疑，对，因为我曾经就有去喝喜酒遇到他，就跟他聊天靠比较近，如果是直男，他就会这样稍微你知道躲一下，他越靠越近，越靠越近，越靠越近，靠近吗？越靠我越来越近，我怀疑小优是自己追不到的，都对呀，都说是的。我们会用女生来测验他，但是你不知道我们测验范围，对对不对？没准嘛，对不对？来，我们看一下证据亮出来。哦，我觉得这算最有可信度的一张了。雅雅，雅雅，雅雅，并不是，那是玉林哥的啦。谁？哎，这样看还蛮登对，而且是，哇塞，哦，这个有像，这个像，这还蛮真，这蛮有像，这个我蛮，这个证据不错。没关系啦，好，我们就直接请坐，请坐，来来来，请坐。哎，小优，你觉得五位当中哪一位真的就是红阿 gay？ 红阿 gay， 我觉得基本上。其实我这样看来，我真的觉得黄豪平，你不要闹了，就是你了啦。没有啊，我觉得我整个呈现出来感觉很 man 才对啊。因为真的没有女生会喜欢你。这跟同志也没有关系啊，那只是人缘不好而已。OK， 你选黄豪平，来慧如呢？我个人会觉得应该是安格斯，因为他整个身形什么就是。菜是他们的菜，真的，真的，天菜。我们三个都选不一样，熊熊选谁？我觉得是森田哎，因为黄豪平一看就不是啊，因为他穿的太怂了 ，gay 都穿的 ，gay 都穿的很时尚，很危险的，对。但是我们森田太懂那个女生的保养了，对啊。OK， 我们第一关卡我们要测验就是什么 ？AV 女优连连看。真的是，哎，这个很准，这个很准，就是让他们因为如果是直男，一定会知道 AV 女优啊。对呀，来，咱们直接就发牌，好吧？来，看一下，看一下，来来拿着。好的，我们这边有这个 AV 女优卡，好吧？哦，大一张，两位要不要顺便测一个？都来一起测，一人一张，一人一张，不要抢，大家都有哈。写完之后在后面把它落个款啊，把那名字给写上啊。只有一分钟的时间，要把照片与人名连好，不可以偷看别人的哦。不是。哦，这真的很难，有人面有难色哦。先来说很，为什么没有我认识的？好，我们平常没有在看脸呢，这很难呢，这个。阿明老师不要提示哦，因为这些都是很红的吗？很红吗？哎，这真的没有看过，真的连不出来。可是女生一定都不会知道，对，女生绝对连不出来的。哇，这好难哦！这两位老师，黄豪平假装没水，男生一定会选 AV 女优吗？没水啊，不见得吧？邱永林，对啊，我觉得不见得，不见得，对啊。而且就算喜欢女优，也不一定是日本的。哦，外国欧美的，点出一个盲点，他喜欢看别的，你也喜欢欧洲的啦，欧洲的。
准确度还蛮高的，准确度很高，准确度蛮高。哎，不可以互相偷看，不能偷看，不能偷看，不可以偷看，不要作弊。亮出答案，一二三。三。哇，答案完全都不一样哎！哎，你们太恐怖了，你怎么都不一样啊？不一样，不一样哎！但永斌这个，永斌这个行家就知道，他的连法是等于是携带的连法，绑用绑携带的方式把他们连起来，还是他们是在画画？我只认识波多野结衣。你答对几个？告诉我们，一二三，正确答案。What？ 谁对了？有人对吗？有人对吗？黄帝伦竟然有对，没有人对，自己打叉叉打勾勾，看一下几题。我对三个。哦，有林奇、黄浩平、黄浩平、港辉，不是我想到。我要解释，我平常没有在看脸的，记不住。没有办法，不能解释。最好是黄帝伦呢，是三题，及格及格，还不错，还不错，有在做功课，有在认真。永斌几个？一二三题，三题也是三题，不认识还对三题，哎呦，还不错。森田，森田呢？一题，一题，有点危险边缘。准 gay， 准 gay， 一题。安格斯几题？一题。上月雅一好像有那个什么唱歌唱 KTV， 所以目前为止最危险的就是黄豪平，他是标准型，然后呢在危险边缘的呢就是森田跟安格斯。恭喜吴永斌跟黄靖伦暂时逃过一劫。黄豪平现场做实验，同志的身份全都露。麻烦以后制作单位出功课给你们，制作聪明的，你看女生，你看就知道我是不过美，他非常认真，很认真的画，把这种图画成纸扎人。他一直在强调他不是 gay， 他绝对不是。但仔细看，他真的非常用心的把这两个人画得非常完整，这是我看到这五张里面画的最好的一张。但是呢，你泄露你的秘密了。gay 值90%。现在呢，我们手上都有画了一个着色板，有没有？这个很恐怖。哎，之前在这个韩国非常流行着色板。老师，徐老师，着色板这个意义在哪里？能不能跟我们解释一下？好的，我想，因为我这一次是选择了一个厕所小娃。就是男生女生，对，大家看到他们就知道说，哎，这个就是男生，这就是女生，对，所以让五位来做一个这个发挥哦。那我挑了两位最不可能是的哦，第一位最有可能喜欢女生，那他们画的已经都在那里，都在老师手上了，都在我手上了。我还是要帮那个森田做一下平反哦，因为他就摆在我这个挑选的第一张哦，这个就是森田画的，就是有艺术，这张是森田画的哦。大家看到他这张画的时候呢，你可以发现其实桃红色一直以来都是我们对性的一个象征哦，然后它特别凸显了这个，有两管，对它，因为我们知道这个是女生的小娃哦，它特别把这个女生的那个同曲线，对曲线完全的暴露出来，而且它特别强调胸部，胸部。然后我再提醒各位哦，其实这个眼睛代表是爱情，所以他这个人是有爱情，他才会有性，但是有时候一急的时候呢，性可以取代爱情，我先处理。是，所以呢，他把男性跟女性的这个用色用得非常精准。男生就是蓝色，蓝色代表是肩膀，他是一个有肩膀，然后可以肯负责的男人。但是大家不要被在他这个胸前这个 S 给骗了哦。大家会以为说，哎，这是 Superman 吗？ Super 不是 Super 的意思啊，其实他是 Sex。哦，这个也是吗？所以他对性这件事情他非常的重视。原来是这样，这样好像也不是什么，也不是什么好事嘛。重信重义，但如果就今天的主题来讲的话，我大胆假设他真的不是 gay 啊，误会，所以有可能他是喜欢女生的，我们加那里了。第二张哦，其实这两张有异曲同工之妙，就是他们在女性的部分，他们都选择了红色，但是呢，男生的部分他们都选择蓝色，只是在红跟蓝的部分，他们其实用的颜色是不一样的哦。是。那我待会再公布这一张是谁画的哦。好。我先讲一下，这个是哆啦 A 梦跟蜘蛛女的一个对决哦。那实际上
他其实他是一个非常愿意付出、非常愿意给的哦。他想把自己变成像哆啦 A 梦一样，你要什么给你什么，我变给你这样子。好开心啊，好感动。这个男生绝对是一个好男人，毋庸置疑哦。你看，大家仔细看，他这边有个百宝袋。百宝袋。对对，他随时可以变出东西来。然后再看看啊，他这个蜘蛛女，她其实。这是很诡异的一个这个呈现方式，他整个身上都是一个这个所谓的红跟黑的这个蜘蛛网，表示他其实他想挑战那种非常有权势或者是强势的女生，他对那种女生他是非常迷恋的哦。那但要吸引这种女生的话，他必须得要当个这个诚实，对一个比较弱者的部分。我觉得这一张可能是靖伦。宪哥真的太厉害了，可是我觉得是安哥，就是我觉得是安哥伦，我刚刚也以为是安哥伦老师，是黄靖伦，是你，所以你们都没有发觉女生这个格纹跟那裤子是一套的。来，那后面当然这三张就是仪式啊，游戏终于来了。这一张我们来看一下，其实这个男生他是一个非常需要爱、非常缺乏爱的一个男生，他受过伤。绿色一直以来就是一种保护，一种被关爱的颜色。然后呢，其实有趣的是，他的旁边这个女生，她是穿着一个围兜，妈妈的，对，像妈妈的感觉，来保护她。而且最重要是，她这一把伞，对啊，红色的一把伞，红色代表爱、热情，所以她希望这个女生她是对她有爱、有热情，保护她，很缺乏爱的人呢。然后再仔细看。他用了没有穿裤子，他两个非常重要的部分就是腰带跟这个所谓的这个鞋的部分，他要一种很踏实的安全感，他是一个没有安全感的男生，好像女生，所以可见的童年应该受过一些伤，他渴望的另外一半是可以带给他快乐跟他沟通的，可以带给他一些有趣好玩的事情的一个女生，所以他有被掰弯的机会。掰弯，如果用词好专业。掰弯，掰弯是。我觉得是。我猜好评。你猜好评是吧？对，我觉得是安格斯。错，吴永斌。是不是永斌？宪哥真的太。是永斌，真的吗？太棒了，对不对？清清楚楚的。宪哥，你去坐那边绿色的，去坐那边吧。看一下这两张很有趣哦，我还是要比较一下。很完整，他们都有橘色的部分哦。其实，对，我常讲哦，这个把橘色放在这个男女的这个对称里面的话，其实好，我这么说好了哦，我先讲一下这张图。好，这个男生基本上他是一个非常重视品味的人，你看他这个腰带有个双，绝对不是黄豪平。然后这个穿的怪怪的，他画了一条领带哦，其实只有他画了领带。那实际上那个领带对男生来讲，它就是一种权势欲望。他们营造出来的整个氛围是非常和谐的，非常好像还有牵一只狗，你我就像是一对恋人的这样的一个感觉。对，这只狗其实是假的哦。What？ 它不是真的，它只是要让这个氛围变得很和乐、很和美哦。但实际上，打键牌啊，与其说你们是一对恋人，倒不如说你们只是姐妹。啊！他把这个太阳放在他这一边哦，表示他爱的是自己。尤其是他整个身上，他没有任何的，他除了腰带跟领带，他整个身上全白，素的，表示他爱的是自己。所以这个旁边的女生，就像刚刚宪哥提到，她可能就是只是一个可以谈得来的闺蜜、朋友而已。哦，我知道是谁了。谁啊？谁？安格斯老师吗？我通通猜对，会不会太可怕？是有点可怕，有一点可怕。因为我这样看，只觉得是一个爱自己的素人。以这个笔触来讲，一看就知道安格斯。对。宪哥，你而且我先，而且我先画的是那个香奈儿，我其实先画的是那个香奈。好，然后最后一张就是一个比较，哎，不好意思，麻烦以后制作单位出功课给你们，可不可以认真画？喜欢女生，一看就知道我是读过美术班，非常认真，很认真的画，把这张图画成纸扎人。一直在强调他不是 gay， 他绝对不是。但仔细看，他真的非常用心的把这两个人画得非常完整，这是我看到这五张里面画的最好的一张。谢谢谢谢老师。是，但是呢，你泄露了你的秘密了，因为实际上西装这件事情就是最大的问题所在哦。粉红色的 Sammy。好，我们知道女生穿红色是很正常的一件事情。对。好，可你在裙子上面画了是橘色，表示说其实。我们也其实就像是个朋友而已啦。紫色这个颜色呢，你可以对对方说我爱你，但其实你更爱的是你自己。哦，所以 gay 值90%。哇。
修饰。我以为心女是皇子，对，我以为是他化成桃红色，想说啊，玩的玩的死了，然后再用蓝色把。不是，是因为我随便抓一只，发现没水了。解释等于掩饰。对，越描越黑。所以有两位马上接受我们终极的考验，因为另外三位已经算是我们排除这个可能性了。安格斯还有黄豪平，到底喜不喜欢女生呢？禁不住了，已经喷发了22秒，22秒喷发。等等哦，还有哦，还有哦，还没结束。哇！什么东西啊？什么？哦哦哦，不行啦，哎！这么黑米。忍住啊！动没掉，动没掉。时间到，时间到，对对对。哇哇哇！太刺激了，太刺激了。始终没有喷发，始终未出。没有吗？哦。哎，始终未压出。未压出。不是不是，刚那几个妹的时候，22秒就喷发了。哎呦，兴奋指数就破表了，立刻很夸张。你这不是性能感，这属于早泄。对不起，太快。好，各位，那接着下来就是黄豪平了，来换手开始，哎，可以拿下来了，来来来，豪平，哇，太酷了，一贝贝，黄豪平测试开始，哇，还好我没有先上去，我先上去我不出人命了，我的妈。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，来了来了，哇，哇，我来了，哇，我这个时候没有讯号，那纯粹就是它掉了而已。哦哦哦哦哦，怎么了？都没有，仍然没反应。豪平怎么没反应啊？没有哎，都接近脑死状态，脑死，是纯粹是掉了，这种景色你脑死，哇哇哇哇，你们搞错了。节目，我女朋友家人应该会看到吧？好紧张，好紧张。宪哥，你这女友好像很漂亮。好，他好像很痛苦啦。辣妹时间结束啦。好，他很痛苦的脸。状况是什么？他都完全没有反应呢。啊？是性能感，要拿植物出来，怎么会这个样子啊？不是，毫无反应。不是，我觉得因为我是一个正人君子，哦，所以我是当柳下惠，就是坐怀不乱。你把安格斯当什么啊？20秒就爆炸。对对啊，人家22秒这个算很正常，对不对？正常。所以今天我们的总冠军已经出炉了，黄豪平。黄豪平，这也算，这也算。我跟你讲，我现在给你一个最后澄清的机会。好吧，给他一个机会，最后，就是这一个礼拜之内，是你要找你那个号称是猪来女朋友来报道，爱心女友，好不好？
来上我们一次节目，我经过严密的考验，知道双方面确实交往中，这样我们才放过。对不对？先给你考验，就可能手指不要动，你会吓到我。这有什么？不是，一定要确定嘛，对不对？是是。好了，就这样，再次谢谢他们几位，谢谢来宾，也恭喜你找到自己的路。未免者宝座。